大家好，我是邱平，我还在陕西咸阳。今天来看一座唐代的帝陵。说到唐朝的陵墓，大家一定会想到李世民的昭陵、唐高宗李治和武则天的乾陵，还有唐睿宗李旦的乔陵。这算是唐朝最具有代表性的3座陵墓。那其实还有一座陵墓呢，比较有特点，就是我们今天来看的唐建陵。这座陵墓呢，是唐朝中期的，算是起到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它里面呢也有很多特点，而且呢还开创了一些东西。现在呢，我们就去看一下。先通过航拍看一看这座陵墓的样貌。它是唐朝第8位皇帝唐肃宗李亨的陵墓，地宫就在远处那个武将山的半山腰。整体而言，这座陵墓面积是非常大的。我们可以普遍的发现，唐朝的陵墓普遍的面积都比较大。我们看的乾陵、乔陵都是如此。这一座陵墓的主人李亨，可能大家不熟悉。说到他父亲，可以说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他的父亲就是唐玄宗李隆基。他当皇帝的时候，刚好是属于唐朝转折点的时候。所以说，他这座陵墓呢，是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这座陵墓有一个非常大的特点，就是中间的神道有一个非常巨大的沟壑。神道两侧的石像生就被这条沟壑分开了。反正神道有一个巨大的沟壑，我是第一次见。这座陵墓跟其他唐朝陵墓一样，是仿照成安城建造的，有4个门，南边是朱雀，等一下我们能看到。这一座陵墓现在主要剩下的就是一些雀楼遗址，还有石刻。它这里的石刻非常精美说是现存唐关中18陵中保存最完整、雕凿最细腻的石刻，不知道真假，等一下我们再仔细看看。这一座陵墓的位置是非常好东边与李世民的昭陵相对峙，西边呢与乾陵相望，北靠群山，南面是广阔的沃野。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大概就是陵墓的起点。唐朝的陵墓，第一座唐高宗李渊的是一个封土为陵，第2座呢是唐太宗李世民的昭陵，算是开创了唐朝陵墓因山为陵的先例。后面唐高宗李治和武则天的乾陵就把这种因山为陵确定下来了，并且在陵墓前开始大力放置石刻。我们去乾陵可以看到那个神道两边的石刻是非常巨大的。从那之后，唐朝的陵墓前面一定会放石像生，可能不会因山为陵，但是石像生一定会放的。唐朝的陵墓大部分是因山为陵，当然后面由于唐朝中后期之后国力衰退，那么有一些陵墓呢依然会选择封土为陵。一般这个陵墓第一组石刻呢是华表，我们说的石柱、石望柱。我们看了唐朝的几座陵墓像武则天的那个石柱华表，还有李旦的，应该算是最巨大的。因为李旦的陵墓那个时候是封建社会鼎盛时期，也是唐朝鼎盛时期，国家的实力雄厚，那修建陵墓呢就花费了很多，也有钱。武则天那个时候国力呢也比较雄厚，那些石刻呢也都是比较精美。其实说的简单一点，你国家强大，国库有钱，修建的东西就富丽堂皇，非常精美。那现在我们先来看一看唐建陵的石刻。第一组呢也是华表，这个大概是7米多，比武则天的还有李旦的是小了一点。我们说这个是华表，它是由基座、8棱形柱身以及呢仰棚莲花顶座，还有圆形柱头组成。这一块是西边的华表，我们之前看华表说是非常巨大，那么在这里呢就真正能够体现出来。你看直径差不多有1米也都是榫卯结构的。这一块以前就是拼接的，应该是连接在一起。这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顶部，雕刻还是非常精美的，一个莲花顶座以及一个球头。那这个顶部的圆球，它是代表天降甘露的象征。很多人第一眼看到以为是水泥，
其实不是，这就看得很明显了。这个石头也是不一般的。最开始这上面都是有雕刻的，一般雕刻的是象征吉祥的海石流纹以及兽类。你像这里好像就有龙了，我看到一个龙爪，只是说经过1000多年，有点看不太清楚了。因为帝王陵龙是必不可少嘛。从乾陵开始设置华表，它的意义是代表着君王赶快沿路善于纳谏的德政，是帝王陵墓或者居住宫殿前的标志，也是皇权的象征，衬托出陵墓庄园肃穆的神圣气氛。那么这里设置华表也是一样的，因为它都是一脉相承的。我现在是在神道的东侧，这些石刻是东西对称的，西边也有。我目测距离这个东西两边的石刻相隔距离都有好几百米中间还有一条沟壑，这个算起来在中国的帝王陵也是独一无二的。当然这个沟壑在建造陵墓的时候应该是没有的。那在这里呢，就隐喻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唐玄宗晚年的时候爆发了一个安史之乱，是唐朝由盛转衰的标志。当时呢，唐玄宗西逃，到了马嵬驿的时候，发生了一个政变，导致呢杨国忠被杀，杨玉环、杨贵妃被赐自尽，唐玄宗和李亨就分道扬镳，导致呢李亨在05登基为帝，尊唐玄宗为太上皇。那后面主导平叛的就是这个李亨这个人。那个时候长安和洛阳都被叛军攻占，李亨呢就要想尽办法收回来。当时有一个人叫做李泌，这个人非常厉害在早期受到唐玄宗的赏识，他成年之后经常呢在华山、终南山这些地方修行。安史之乱之后，李泌这个人回到了唐肃宗的身边，给他出谋划策。当时呢给他定下了一个战略方针，直接攻打叛军的老巢，暂缓收复长安和洛阳，以2京牵制叛军，让叛军呢在疲于奔命中消亡的方针。如果按照这个方针，安史之乱整体来讲问题不大，可以徐徐图之，后面呢应该是能够彻底解决这个叛乱的问题。结果呢，这个李亨没有采纳最好的，他想迅速的平叛，因为他当时做皇帝还不是太稳嘛，头上还有个太上皇唐玄宗，毕竟唐玄宗做了几十年皇帝，唐肃宗李亨呢，他没有那么高的威望，一直活在他父亲的阴影当中，所以呢，他就想迅速的平叛，使得自己的威望提高，然后呢，彻底坐稳皇位。结果呢，导致爆发了一个香积寺之战。这场战役可以说是中国古代冷兵器最惨烈的一次战役，也是代表中国古代冷兵器时代水平最高的一场战役。当时唐朝的就李亨这边军队大概是15万，叛军大概是10万，双方在香积寺那里激战了差不多1天，基本算是肉搏。最终呢，叛军那边失败了，唐肃宗这边赢了，但是惨胜。关键是这场战役把唐朝差不多100年积累的军事实力打崩了。因为那个时候的军队都是从边军调过来的，李亨这边是从西域那边把经常打仗的能征善战的部队调回来，而那个叛军那边呢，也是经常在边境打仗的军队，这代表了唐朝最高的军事水平。就这样一场战役消耗完了之后，唐朝就再也没有能力有这么好的、这么强大的军队。从那个时候，唐朝中央的威慑力就没有那么强了，因为没有那么强大的军队，唐王朝呢就一步一步的衰落下去。在损失惨重的情况下，李亨呢收复了长安，那他的皇位基本上算是坐稳了。随即呢就把李隆基接回来长安，这个时候算是把李隆基软禁起来了。李隆基当皇帝是40多年，他的儿子李亨呢只有6年的时间，结果
李隆基犯的错误，李亨呢基本上也都犯过了。你像李隆基一日杀3子，而这个李亨呢也杀了儿子，把自己最有能力的儿子杀掉了，宠信奸臣，然后宠信宦官。当时平叛的时候，他与宦官统帅大军。从这个时候，唐朝宦官专权就差不多开始了，又让另外一个宦官太监作为兵部尚书，操纵军政大权。同时呢，他又宠幸他的皇后，使得后宫干政。到了李亨病重的时候，他的皇后和太监呢在皇宫里厮杀，最后皇后失败，那个太监呢追杀到皇帝生前，当着皇帝的面将皇后拖走。李亨呢惊吓过度，在公元762年4月份去世。他和李隆基是同一个月去世的。安史之乱是李隆基那个时候发生的，结果没多久呢，他就下台了，由他的儿子李亨继承皇位。那李亨当了6年皇帝，也去世了。那个时候安史之乱还没有结束，等于呢大唐江山就已经有点破损了。我之前在网上看到一种说法，这座陵墓有这样巨大的鸿沟，就隐喻着唐王他的江山是从他这里开始破损的。当然这是玩笑话，实际肯定不是如此的。主要原因还是由于这座陵墓的地势决定的，它由南向北海拔是逐渐升高的，再加上当时神道中间可能有点坡度，经过1000多年的雨水冲刷，这里又是黄土高原，这样就导致中间冲出了一条沟壑。这座陵墓规模还是比较庞大的，是公元762年开始修的，地宫就在远处的那个武将山上面，可能有好几公里啊。等一下我们去那里看一看，据说还能看到墓道口。刚才我们简单介绍了一下李亨这个人物，继续来看一下他陵墓上面遗留下的建筑。第二组石刻是驿马，这些排列顺序跟唐朝早期的陵墓都是一样的，只是到了后面的石人会有所区别。这个驿马比我们看的乔陵还有武则天的小一点，它通高呢是2.45米，长2米，体型不算太大。这个建筑跟我们之前看的还是有点区别啊，算是挺胸抬头，怒目圆睁，双目呢注视前方，既有目空一切不可一世的性格特点，又表现出一种想飞跃的感觉，因为驿马本身就带翅膀嘛。相对来说，看驿马最好看的是武则天的乾陵，还有李旦的乔陵，以及武则天母亲的那个石刻，应该说比这个都更精美更大。特别是上面这个鬃毛呈辫子状，这也比较少见了。唐朝的陵墓规格石像排列都是一致的。第三组是鸵鸟，哇，这个鸵鸟雕刻还保存的比较完整在唐朝很多陵墓都风化了。鸵鸟呢在回首厚望状，这个眼睛比较突出，尾巴呢很发达，你看尾巴很长在这里特别有意思，就是看到身上的那个羽毛非常清晰。再往前走一点，石刻呢就是石马，它这个神道非常长这个神道可能都有1公里多，我估计弄不好说有2公里，非常远。那地宫呢在远处那个山上就更远了，有好几公里。这里呢真的是我们常说的望山跑石马。我等一下去地宫那里我可能还得开车去附近的一个村落，就地宫脚下旁边有个村落。一眼望去，这个石马非常小，和之前的唐朝陵墓相比，可以说是天壤之别。那么在这里呢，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其实说的简单一点，当时爆发安史之乱之后，他们重心呢是在平叛上面，很多费用呢都要支援那个打仗，就肯定没有那么多的钱财来修建陵墓，这是一点。还有呢，当时唐玄宗李隆基和他去世时间差不多，
那一个时间同时修建2座帝陵也是比较吃力的，所以我们去看到唐玄宗的泰陵规模就没有那么大，雕刻也没有那么精美，就是这个原因。第4组也是石马，真的看到这个石马，感受就是唐王朝已经像是日薄西山了一样。石马过来就是石人，它这块的石人跟之前唐王朝的石人还是有区别的，主要是从它开始，石人就分为文官和武官，在它之前全部属于那个武将的，也可以说是从泰陵开始的，因为大概他们是同时期建造的陵墓。你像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第1座，这个是文官，头部已经没有了，前方这个相对来说保存的就比较完整，头部也还在。这就是唐朝中期的雕刻。整体而言，它这个石像的规模啊，比之前的还是小一点点。这也是文官了，上面是唐朝的那个帽子。说到唐朝官员的帽子啊，在昭陵博物馆还保存了一件比较完整的，是那个徐茂公的帽子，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看。它这个角啊被衣服盖住了，不是那么明显。大家发现没有？他这些官员都没有脖子，这也是当时的一个特点吧，是有胡须的。我看了一下，他这些石像啊，每个好像都有点不一样，每个石像啊都间隔的比较开。我们看宋、明清那些石像啊，都间隔非常近的。这又是另外一组石像，这明显就跟刚才的不一样了。首先可以看到它这个胡须啊，刚才那个比较少，这个比较多，而且那个帽子啊也有点不一样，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官员的品级不一样，还是什么区别。包括它这个腿部、脚雕刻都有点不一样。这一座唐建陵是我迄今为止见过这么多陵墓，从建筑的起点到地宫最长的一座。这是第4个石人。就整个这一边呢，东边全是文官，对面的西边全是武官。我们看完这里再去对面看一下，因为它隔了一条鸿沟，我们必须走到终点绕过去。这座陵墓和李隆基的陵墓大概是同时期修建的，也就是从他们开始，陵墓前面才有石人文官出现，在他们之前，陵墓前的石人只有武将。这附近现在都是有村落，有人居住的，并且呢，这一边现在都是果园，不知道种植的是什么，由于现在是春天，看不出来。这也是石像，旁边呢就是村落。在山西，我们也看到一个坟上村，那个属于朱元璋的孙子，这一块有，然后对面也有。这是我们看到的最后一尊文官，也是第10尊。保存的相对来说比较完整，可以看得出来，他的眼睛呢是微微下视。整体这个石像所有的眼睛啊都是微微下视，它不能前视的，都是有规定的。体态呢矮胖，这些石像啊都是算是比较胖一点。整体呢神态雍容华贵，表情自然。我们站在这个神道的尽头，也可以看到这个沟壑是非常深的，经过1000多年变成这个样子，然后再加1000多年，可能这个沟壑会更深。现在我们呢看到有些树木，以前是没有树木的，可能经常水土流失嘛。你看东边的石像在那一块，西边呢在这一块，中间这个距离是非常远的。我现在已经来到了神道的另外一边。这里有一尊石像，前方也有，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一块。
因为最靠前面的话属于石人，这一块呢属于武将。这一眼望去，明显的感觉这个石人比对面的那些纹层雕刻更精美，也更多东西，更多雕刻细节。文官这里拿的是护板，武将呢明点是剑。当然，这个有点像是那种剪呐，跟传统的剑有点不一样。它这个上面这里啊，是裸露的那个肌肤啊，并不是衣服。这是另外一尊，脸型也是有点不一样的。反正每尊可能都有点不一样。总体来讲，这些石人、石像比乾陵、乔陵还是小了很多，因为可能经过安史之乱，财力没那么雄厚了。按照唐朝陵墓的规制啊，神道石像生看完了，就来到了朱雀门这一块，应该就是朱雀门遗址了。这个是雀楼遗址，两边都有啊，一大一小对称的。这个现在都已经围起来了，也算是保护嘛。这个雀楼在以前应该也是挺高的，上面都有建筑。我们一般说三出阙嘛，是帝王才能用的。那以前这里应该是有台阶吧，在这里能看到前方的神道。继续往上面走一点，前面有一块碑。我们看乾陵雀楼遗址过去一点呢，有狮子，非常巨大。那这一座陵墓也有，找到了，在这个树林当中。这个狮子相比乾陵的小一点，不过雕刻也是比较精美啊。它是两只狮子，一个嘴巴张开，一个嘴巴闭合。这个闭合的感觉没有嘴巴张开的好看呢。现在去找一下碑，一般我们看那个碑都是在狮子后方一点点，这里也是如此啊。找到了，唐肃宗建陵也是毕沅写的，我们已经说过很多次了。陕西这些陵墓很多碑啊，都是当时清朝陕西巡抚毕沅写的，也算是一种文物的保护嘛。它是乾隆时期的。如果要看地宫，得从这边一直走过去，有点远了。我刚才问了旁边的那个住户啊，他说可以去远处啊，有一个村落，那边呢刚好就挨着那个玄宫，很近，就省事一点。所以到这里呢，这一块我们就走完了，现在准备开车去那个地宫附近、玄宫附近的那座山附近。我现在是来到了这一块的山顶，它陵墓的地宫就在那一块，准备过去看看。刚才我们从下面走上来是比较难，然后刚好这一块呢，它等于是后山，可以开车上来的。我在网上查了一下资料，地宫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在旁边呢也是有一条公路的，我车就停在那一边，从那里走到墓道口这里来，这一边相对来说比较平缓，好走一点。从这边进去，应该是这里吧。我得往前走去寻找一下，我也不知道在哪个位置，往前走看看就知道了。现在往里面走去寻找一下，这一边比刚才从底部往上爬就会好很多。这都是石山呢，并且这里应该是谁把它开凿成一条道路出来了，这比较明显了。这很多有人工开凿的痕迹。难道是当时修建陵墓很多石头是从这边弄的吗？我是从那边走过来的，我应该是走错路了。如果走到山顶再下去就更好一点。我现在等于是多绕了一段路，现在是在半山腰，得走到对面去。它这个山峰的顶部就在这一块，
这样的话，到了那一块还得爬上去。你看，这全是那个石山呢。这里有一条路，证明呢以前也是有人走过，而且可能是经常有人走，比较明显的。全是石头啊！阴山为林，首要就是要选石山。这边的石头感觉有点奇怪呀，感觉像是堆积的。这边应该是有开垦的过的痕迹，很有可能当时建造的陵墓啊，从这边弄了一点石头过来，绕了很长一段距离，终于快到了。我在网上看资料说，它这个地宫的墓道口就在这个半山腰，好像是在那一块位置。这里呢还不是主峰啊，主峰还在后面一点。主峰下来有个平坦的，因为地宫一般都是在半山腰嘛。我们先走到那边去看一看。哎呀，累死我了！唐朝的陵墓墓道口经常是非常不好找的，只有几个知道墓道口，因为阴山为陵的比较难找。还有一点呢，唐朝陵墓墓道口很多不是在正南方向，这些石头都特别光滑，感觉都像是打磨一样的。你看，都是如此。感觉当年是在这里开凿过石头一样。快到了，反正按照网上的说法，墓道口就在前方一点点。我走了差不多1个小时才到这里，如果没有走错路，可能就半个小时吧。好，到了。据说这一块就是墓道口，也确实这里有点与众不同啊。我们先来通过航拍看一看具体的位置在哪里，刚好就在这个半山腰，而且这里非常有意思啊。算是一个三角形。这个唐朝的陵墓地宫早期的，它很多都是这种形式的。来到这里也可以明显的看得出来，这一块跟周边是格格不入的。我们近距离的来看一下，是一个缺口。这一块有着很茂密的灌木丛和酸枣树，明显跟旁边是有点不一样的。你像其他地方都是那种草，或者是很矮的。而这里呢就很茂密，只要是大家一来到这里，肯定就会发现是与众不同。不光是他这座陵墓如此，他父亲唐玄宗李隆基的，以及他爷爷乔陵李旦的，在半山腰墓道口呢，都是有很茂密的灌木丛，都能够一眼看出来与众不同的。我们走过来看一下，这一块是挨着墙壁。我在网上看一些资料说，从这里下去大概几十米啊，就是墓道口的金刚墙。也就是说，墓道口还是在下面一点点，有个坡度慢慢进去。当时建造的时候，墓道里面也是用条形石塞满的，就跟乾陵、乔陵这些都一样。墓道这一部分肯定也是由数千块条石堆砌而成的。在这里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墓道口是在半山腰，而主峰跟墓道口并不是在一条直线上面，相当于墓道口在主峰的西边。那么地宫是在主峰下面，还是说这个墓道口的正北方向？这个没人得知啊。那么这座陵墓的地宫有没有被盗呢？按照资料记载，它是在5到10国被那个军阀温韬盗掘了。唐关中18陵很多陵墓都被盗掘了，后面经过考古认证，也确实是被盗了。我们现在能够看到这个墓道口这么明显，可能就是当时盗掘了，地宫是敞开的。后面宋朝建立之后，赵匡胤呢就命令把之前被盗的这些帝王陵全部进行回填，这可能也就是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痕迹这么明显的原因。如果按照当时唐朝来讲，它的地宫入口一定不会是这样子的。
站在这个山上面，还能看到远处的九中山，也就是李世民的昭陵所在地。这座陵墓呢，它刚好是在李世民和唐高宗李治的中间，东边是李世民，西边呢是唐高宗李治和武则天。这一座陵墓建在这里，是不是认为他的功绩很大？因为在那个时候发生了安史之乱，两京陷落，而他呢收复两京，不知道是不是有这种想法呀？站在我们现在人的角度来讲，可能当时修这座陵墓的时候，还真的考虑了这一点。唐肃宗李亨呢，是一位乱世天子，他经历也看到了开元盛世，看到唐朝在他附近达到鼎盛，结果呢，由盛转衰也非常快。他当上皇帝之后，主要精力呢是在平叛，对当时的后宫宦官势力没有进行限制，反而呢加以放开，这就导致唐朝后面的宦官专权越来越严重，这也是他造就的。他也可以称得上是唐朝最倒霉、最悲惨的一位皇帝。年轻的时候，特别是当太子的时候，过的是胆战心惊，生怕被他父亲搞死了。因为之前李隆基呢一日杀三子，他非常害怕。本来按照他的设想，是等李隆基去世之后，他顺利的接掌皇位。结果没有想到安史之乱爆发了，结果只当了6年皇帝就病重，最后呢还是亲眼面对了宫廷政变，他被活活的吓死了。所以说是挺悲惨的，挺倒霉的。如果呢他算是一个太平天子，可能还可以，但是作为一个乱世天子，他还是有点不够。可能这就是他的不幸，或者是当时大唐帝国的不幸。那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我们下个视频再见。